今天要给大家带来一款专为理想 L6 设计的音响系统——蓝区 L6 新款钻石鹦鹉螺中置音响。让我们来一起探索音质的新维度，感受视觉的新体验。这款是蓝区公司专门为理想 L6 铂金版研发定制的殿堂级中置音响，当然它也兼容理想 L6 的非铂金版车型。它采用了全新的钻石高音，还有 3.5 英寸碳纤维中音，让音乐的还原度还有声场定位更加的细腻平衡，仿佛置身于音乐厅的中心。新一代的钻石高音，它与 EQ 等化器的完美结合，让高频的音效还原度达到前所未有的高度。而 3.5 英寸的碳纤维中音，更是蓝区电声技术的结晶，为您带来纯净而华丽的音效体验。这款理想 L6 专车专用的钻石鹦鹉螺中置音响，不仅音质出众，颜值同样让人一见倾心，为您的驾驶舱增添了一抹亮丽的色彩。蓝区品牌一直秉承的理念就是让你的音质如钻石般纯净。现在理想 L6 的钻石鹦鹉螺中置音响已经爆款上市，不要犹豫，为你的理想 L6 升级吧！